各位早晨，我系黄婉琪。泰国大选大致完成点票，形势渐趋明朗。泰国政坛面临变天，在野党好可能组织联合政府。初步点票结果显示，前进党在国会下议院直选同比例代表议席入面，一共攞到151席领先。流亡前总理他信的细女贝东丹所属的卫泰党攞到141席，排第二。現任總理巴育代表的泰國人團結建國黨只係得37席。在泰國大選中成為最大黨的前進黨，黨魁皮塔接受支持者的祝賀。皮塔表示，前進黨已經取得足夠議席，籌組一個冇軍方背景的聯合政府。We have enough MP seats to push for any law reforms that we wanted.And then the government will be just the coalition in the sense that what we had promised that it will be without the military-backed parties. 皮塔亦都透过社交平台声明，前进党赢得全国人民巨大信任，将会系筹组下届政府嘅主要政党。无论选民系咪同意佢嘅睇法，有冇投佢一票，佢都已经明确准备好成为泰国下任总理。有份代表卫泰党出战的贝东丹表示，为前进党感到高兴。他又说，胜出的一方将筹组下届政府。Anyone can win, so they can set the government. 选情失利的总理巴育在离开泰国人团结建国党在曼谷的总部的时候说，感谢所有投该党一票的选民，无论将来自己会肩负什么责任，都会全力以赴为国家、宗教信仰和泰王服务。希望国家未来会和平同繁荣。今次大选总共有5200多万个合资格选民有投票权，主要改选下议院全部500席，其中400席由直选产生，余下按比例代表制分配。选举正式结果预料在60日内公布。等新一届国会组成之后，连同上议院250个议员，两院合共750个议员将会就各政党提名的总理候选人进行表决。必须获得过半数议员支持才能够当选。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土耳其总统选举争执激烈，官方传媒说现任总统埃尔多安和反对派候选人科勒齐达奥鲁得票暂时都未过半，会可能要在今个月底次轮投票决胜负。点算大约90%选票之后，官方传媒说埃尔多安得票大约49.56%，科勒齐达奥鲁就有44.71%，两人都未能够取得过半数选票。但科勒齐达奥鲁在社交媒体说是他领先埃尔多安。属反对派的伊斯坦布尔市长和首都安卡拉市长呼吁选民不要轻信官方传媒的点票数字，质疑官方传媒偏帮埃尔多安。他们说科勒齐达奥鲁得票47.72%，埃尔多安只有46.8%，又说科勒齐达奥鲁将会成为新任总统。最高选举委员会说点票过程没有受到干扰，今次大选除了选出新总统，还改选国会全部600席，将决定土耳其日后外交和经济等政策的走向。港鐵東鐵線延伸至港島啱啱滿一年，分流了不少過海乘客，但全線改為9卡運作，要加班次先維持到容量。港鐵說會密切留意各站月台人流，有需要會安排特別加班車疏導。齊歡呼，齊高歌，一年之后，每10个过海乘客就有2个人系经第4条过海铁路，即系东铁线往返港岛。我喺大埔出嚟，我半个钟头就到啦。以前转几次啦，而家就一条线咁一坐就坐到尾，系啊，好好咯。但系平日繁忙时间搭，又系另一种体验。下一站九龙塘。
由于十二卡车已经绝迹，东铁线全线都是九卡车，每班车的载客量少了大概900人，即是两成。咁梗系想尽快翻去公司啦，咁但系通常啲车都系爆，要等第二三架车先上到车咯。试过咧，真系喺大围站咧，真系好逼好逼咯，逼到啲人拱入去嘅，系好唔舒服个感觉咯。啊，翻工啫嘛，使乜咁辛苦？全面复常之后，东铁客量已经回升，去到疫情前八成。港铁话东铁繁忙时间加密去到大概三分钟一班车，认为运载力足够应付需求。过境客的人流高峰和翻工翻学的冇重叠，未来会透过广播等令到月台人流分布得更加平均。我哋会有譬如是尝试用这个月台上的一些闭路电视呢，去帮我哋睇住嗰个月台嗰个客量嘅情况会系点样啦。如果我哋见到有特别嘅车站或者系特别嘅班次系人多嘅话咧，我哋就会调配我哋嘅子弹车去帮助疏导翻嘅乘客啦。港铁正系为东铁线沿线加装月台闸门，成个工程预计2025年年尾就会完成，设计咧即系容纳到九卡车。对于有团体争取加长到十卡，港铁就话暂时冇呢个计划，有需要嘅时候会再研究。东铁线车费同区不同价的问题仍然存在，例如用八达通由旺角入闸去金钟，比旺角东站入闸贵三毫，去其他区甚至相差三个几。港铁就话未必可以在下个月加车费嗰阵一次过解决。票价厘定嗰度咧，其实有很多因素影响啦，譬如个距离啦，譬如佢系咪过海段啦，或者佢系咪一个过关嘅一个旅客啦。咁我諗亦都有一啲歷史嘅因素啦，譬如好似東鐵線咁樣。咁我諗我哋會用返我哋現有嘅一啲機制呢，適時咁樣去做返一啲調節同埋理順返佢啦。港鐵又話唔打算取消頭等嚟增加載客空間，希望可以平衡到唔同乘客嘅需要。無線電視記者鐘卓希報導。據了解，國泰航空遭多地機場投訴，部分飛機升降嘅時候喺停機坪嘅滑行速度過慢。国泰已经向机师发信警告会纪律处分。消息指机师是为了攞多啲嘅超时补水，而公司提醒之后，情况已经有改善。近日如果搭过国泰嘅航班，有冇发觉行程长咗呢？本台攞到国泰航空公司发俾机师嘅通告，话收到机管局反映，部分国泰航班喺地面滑行较其他航机慢，阻塞停机坪。国泰翻查内部数据确认情况，指示机师要以时速30至40公里滑行，强调安全同效率对公司同乘客亦都非常重要，唔会追究过往嘅慢驶问题，但未来会加强监察，一旦发现怀疑拖慢航速，会向涉事嘅机长跟进，并可能作出纪律处分。据了解，国泰近月喺欧美机场亦都曾经被投诉飞机行得慢。翻查航班纪录网站。平常闸口同跑道之间大约需时10分钟，有国泰航班喺两地机场足足行咗40分钟。国泰冇猜测慢驶嘅动机，但有前线机师估计，原因之一系想增加有薪时数。前年国泰大裁员，更新所有机组人员嘅合约，咁机师有薪时数旧合约系用公司预计行程时数计算，有多冇少，咁飞快咗，早咗到目的地，唔会扣中钱。而新约就改为计算实际行程，所以如果每程滑行多几十分钟，以机长时薪大约1500至3000元计算，每班机超时费可以1000元计，一个月有机会多几万元津贴。有人力资源管理顾问话，事件反映劳资关系恶化，乘客权益受损。嗰、那个滑行嘅时间比较长咧，咁呢个自然咧就系影响咗即系顾客嗰个嘅感受，同埋对于佢哋嗰个服务嗰个质素上边咧，就会系有所怀疑啦。完全就系反映咗雇员咧就有一个抵抗嗰个心理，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同啲员工沟通啦。譬如话佢呢个中长期系点样嘅打算咧，有啲咩计划咧，会唔会公司逐步转好嘅时候，佢哋咧就会系公司再会再斟酌。去加翻一啲好少少嘅條件俾員工咧，咁如果有一個時間表嚟講咧，咁對於員工咧就係嗰個信心比較足啦。國泰回覆查詢話，十分重視同機管局同埋其他航點有關當局交流嘅意見，會致力維持高效率同高水平嘅航務運作。咁機管局回應話，飛機滑行時間對停機坪運作有一定嘅影響，一直有統計分析監管飛行區運作效率。
无线电视记者陈金宝报道。代表国泰机师的航空机组人员协会回复查询说，滑行速度问题反映了国泰新合约的问题。其他航空公司计算飞行时数新进的方法会鼓励提高效率，但国泰的计法越飞得快，人工就越少。协会强调，只是新进争议的非常小部分，批评国泰在有望扭亏为盈的时候，机师新进仍然较以往少四成，而人手持续流失，国泰资深机师的数量只及营运需要的一半。协会说，如果公司不同机师代表商讨，情况可能会持续。石立角香港国际机场有小巴失事撞柱，11人受伤，司机涉嫌酒后驾驶被捕，伤者由救护车送到北大屿山医院救治，部分需要固定颈部，由台床送入医院。现场消息说，一架接载员工的小巴昨晚11点几在机场驶往三跑地盘途中怀疑失控撞柱，车上面有11人受伤，司机未能够通过酒精呼气测试被捕。美孚新村一个单位揭发相思案，一对父女死在屋入面，警方暂时列作尸体发现处理，死因有待浮现。现场是百老汇街120号一个单位，消防破门入屋，发现一男一女昏迷，有救护员证实死亡。消息指两个死者分别86岁和59岁，是父女关系，都是长期病患者。警方说，昨晚10点几接获一个女人报案，说她妈妈失去联络，警员到场调查，揭发屋入面两个人死亡，去到凌晨带走她的亲友助查。经济日报社评，中国斡船乌克兰危机来到重要时刻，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出访乌克兰、波兰、法国、德国和俄罗斯五国，此行有中俄乌元首对话、中美会晤和中国外长访欧等多重铺垫，备受国际镁光灯注目。中国启动施展影响力令人有所期待，但欧洲各国对危机态度仍然有鸿沟，且有美国这一头房间里的大象，劝和促谈先至啱啱进入深水区，俄乌停火止战确实仍然路漫长。信报社评，关于乌克兰是否锐意向俄罗斯进行大规模反攻行动，近日传出不少扑朔迷离的消息。乌克兰反攻巴克穆特取得成果，并不意味着胜负分明，反而令人担心俄乌之战将会更加陷入胶着状态，和平谈判遥遥无期。不管中国怎样尝试劝和促谈，亦都不管梵蒂冈怎样循循善诱，交战双方仍然未具备止戈息争的空间。文汇报社评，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发表网志，重申北部都会区发展和交椅洲人工岛填海计划都必须全速推行，项目融资是公众关注的焦点，政府提出发债与公私营合作双管齐下的方案已经有成功经验，政府应该尽早做好方案，多做解说，争取公众支持，吸引各方参与。又到中华掠境时间，甘肃一间探矿行业入面保存资料最齐全的岩心馆，为地壳专家进行科研，提供宝贵和完整的地质资料，一起了解一下。岩心资料馆占地40000多平方尺，几十个又大又阔的横梁货架，保存甘肃龙南市一间矿业公司在国家沟从勘探第一转起所有探矿岩心的实物资料。这些圆柱体都有完整编录信息，为地下千米深的矿层每层肌理都影响记录。郭家沟呢，就是地理位置，它的这一钻是在郭家沟看采的 ，ZK 是钻孔，34-7呢是第34线的第七钻。馆方保存近600000米岩心，是寻找地下矿产宝藏的眼睛和探照灯。像我们井下勘察
探矿的时候呢，这些打出来的岩系呢就这样的。这些东西对普通人来说可能就是一些烂石头，但对专家来说呢，这就是特别实用的这个实物地质资料，要了解这个山里边什么条件、哪些成分，通过我们这些地方，这些岩系呢就可以精准的定位，可以找出来。馆内同时有查询系统，查找每一具岩芯的资料片、扩大、重大分布等的细节。无线电视记者彭建华报道。武汉有人经营旧书店和独立书店，说要参与城市文化建设。距离黄鹤楼不远的这间旧书店，大约400平方尺空间陈列超过40000册的图书，包括中外名著、古籍善本、历史文献、连环画、杂志和邮票等，全部都是49岁的店主搜罗。他15年前由鄂西山村来到武汉开店。这个每一本册书啊，都是我亲自出去淘的，不是别人送过来，让大家知道这个知识的海洋的源头，应该读书。近年电子书、有声书等新媒介涌现，旧书行业日渐式微，不过他坚持经营。我们觉得只要能够有饭吃，只要挣到有钱吃饭，我们就继续把它坚持下去。旧书店一公里外这间独立书店，店主有12年的经验，他说要守护内心理想主义，搭建城市公共阅读空间。它除了是一个商业空间之外，它其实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样的一个城市的文化建设者的这样的一个成分，因为它构建了这个城市的一个阅读体系。就是比起当今现在这种全是用手机啊这种电子设施看的话，我觉得还是实体书看起来更有那种读书的感觉。图书以人文社科类居多，包括武汉主题的图书，向游客展示城市文化。无线电视记者廖淑仪报道。新疆烤羊肉串有捧场客，原来烤鱼亦都一样出名。新疆巴楚原有烤鱼师傅以家传技艺广收徒弟，帮助村民增收致富。在圆形铁炉架起柴火，一条条新鲜野生鱼清洗干净，拿出内脏用红柳枝串起，竖立在火堆周围。呈扇形的鱼烤得微黄，红柳枝植物香味渗入鱼肉，再配上辣椒、番茄、孜然等香料，新疆烤鱼就大功告成。біздің байлақкалдырымыз сілеткен орындарымыз болса, лаза жоқла, қаған зыра дегенде тебі дорла, асасырақ тәм күшайдығанда бек, әлкініме, езен өзімізден ішлетмейміз дана. Шоңлашқа қақтың яқтырышығы ершеп, әмірші қайырдамын тайым突然间就把手给了。今天到这儿来吃鱼嘛，是朋友推荐过来的，然后他们说这个味道挺好的，然后我刚刚过来也尝了，这个味道确实挺好的。以后我还会带其他朋友过来。作为第五代烤鱼传承人，阿布都艾尼乐意同嚟拜师的人分享家传技艺。Ben 5. avlat kebabı arasında, şu etrafımızdakilerin hemisi, dün şehitlerimiz bulundu. Belak kebabının tırtısı ya, etrafımızdaki nurgun ailelerimi şuraya kişikayım içip, oğlan kısar girmeye aşırdı. Ben ügünüm atkılı fişeyi buldu. Ben bu şunların ügünüp çıkıp, Maral Beşen baza açtığı ya, şu belakları kebabı dükkü açmak için, hem içip baza açtığı ya, bu belakları kebabını aşağı tunutmak için, üzerimde kısar girmeye yaratmak için.阿布都艾尼希望在家乡组成烤鱼产业，带领更多村民致富。无线电视记者李泽浩报道。呢节中华乐景报道完。早晨，欢迎收睇《开市第一击》，先同大家跟进外围方面。美国股市上个星期个别发展，道指跌超过1%，
标指偏远，纳指就靠稳。今个星期有多项嘅焦点要留意住，包括联储局官员嘅讲话、联邦政府债务上限谈判嘅进度，同埋重要经济数据，包括市场比较关注嘅零售销售同埋地区制造业数据等等。至于港股呢一边，恒指上个星期累计跌咗超过400点，今朝早再低开102点。最新跌紧47点，报19579点，成交超过38亿。恒指期货五月份跌64点，六月份跌58点，成交超过8500张。活跃港股美团牌头位升挨近1%，到133.1。华夏恒生科技偏软，阿里巴巴就跌6毫子，报84.05。腾讯升4毫子，报328.6。友邦79.9，升1.5毫。港交所报311.8，升幅5.1%。紫金矿业升超过1%。中海外发展跌幅超过3%，报18.8元。华润啤酒偏软，报53.9。恒生科技指数跌17点，报3856点。先同大家跟进下恒指成分股嘅季检结果，上个礼拜五收市之后就出咗炉啦。头四只股份下个月初开始演蓝，当中包括华润电力升1.6毫子，报18.7；紫金升超过1%，报喺11.5；至于京东健康报53.95，1.7%以外嘅进账。携程集团升2元，到259.4。至于只中国神华将会加入只恒指成加入国指成分股啦，最新股份就略为偏软，跌紧1.5毫，报27.3。内房股方面，合景泰富再有债务违约，一只明年到期的境外票据未如期偿还挨近1.2亿美金的本金和利息，公司累积最少9只的债券违约，可能触发部分其他贷款交叉违约，但是暂时就未收到债权人要求即刻还款，公司正探讨全面解决境外债务方案。另外，公司上个月的预售额按年都跌2.5%，股份跌幅超过4%，报8毫子；碧桂园跌超过3%，报1.82元；碧桂园服务偏软，跌5仙；龙湖集团跌挨近1%，报19.6毫4；融创中国跌1仙，现价1.56元。金矿股方面，上个礼拜五金价下跌，拖累金矿股急挫。今朝早现货金亚洲市咧上翻每盎司2011美金嘅水平，带动部分金矿股嘅表现。紫金升1%，超金矿业升幅挨近4%，升4.4毫，报11.9毫4。宁宝黄金冇升跌，山东黄金升超过1%，报15.9毫4。中国黄金国际升1.4%，报36.3元。继内地多间的地区和乡镇银行四月份调低存款利率之后，多间内银即日开始亦都调低指定个人和企业存款利率。暂时内银股大致向下，建行跌1仙，报5.3；工商银行跌3仙，报4.3；招商银行跌1毫子，报39.4；中国银行跌2仙，报3.19；农业银行跌1仙，报3.06。全球最大对冲基金桥水上一季减持多只内地科网股，监管文件显示，桥水上个月沽售全部持有的百度美国预托证券，同时减持3只内地电动车股、蔚来、小鹏同埋理想的美国预托证券。几只股份个别发展，百度集团跌挨近1%，蔚来跌超过3%，报62.75；小鹏汽车跌挨近4%，报37.85；理想汽车升超过1%，报115.7。睇埋只比亚迪啦，咁啊就1%过外嘅跌幅，报239.2。呢次开始第一击报道完，再会。
各位早晨，我是黄永琪。一架私家车涉嫌日前在马鞍山撞倒狗只之后不顾而去，警方说联络到司机，会调查是否有人蓄意残酷对待动物等。至于私家车事后被人喷漆涂污，警方说绝对不容忍刑事毁坏等私了行径，两宗案暂时都未有人被捕。警方话上个星期四下午接报，马鞍山白石烧烤场外一部私家车涉嫌撞到一只狗之后未有停车并且离去，只狗重伤要人道处理。案件列作交通意外有动物受伤处理，已经联络到私家车车主协助调查。被问到车主知唔知曾经碌过只狗，警方话不便透露细节，但系承认当时系佢揸车。据了解，司机60几岁，初步调查发现佢事发之前曾经荡失路。现场消息说，警方曾经到附近的高尔夫球练习场索取闭路电视片段调查，以确定是否有足够证据去证明有人蓄意去虐待动物或其他的罪行。如果需要，我们会警方会索取律政司的法律意见，再作出检控的决定。私家车事后停泊在钻石山龙盘苑停车场，星期日清晨被人涂污，车身三边都被喷上凶手两个字，列作刑事毁坏案。警方留意到网上有人鼓吹俗称私了的违法行径，警方重申无论动机是什么，涂污或者破坏其他人的财物都是刑事毁坏，警方正在积极搜集证据和跟进线索，将犯人绳之于法。政府2021年修订了道路交通条例，司机如果撞到猫或者狗必须停车和报警，违例者最高可以罚款10,000元和监禁12个月，而刑事毁坏一经定罪最高判囚10年。无线电视记者何曼君报道。汇丰控股设定亚洲财富管理收入增长接近10%的中期目标。汇丰今日开始举行投资者和分析员会议，展述亚洲业务规划，目标包括财富收入有高单位数百分比增长，中长线贷款有中单位数百分比增长，但短期前景较为审慎，股本回报率有中双位数百分比，集团整体股本回报率有信心今年达到最少12%。强调除了香港有核心优势，内地、印度和新加坡等都带来增长动力。多家內地銀行即日起開始調低指定個人和企業存款利率，據報業界亦都調查承銷債券的時候有沒有違規。內地多間地區和鄉鎮銀行4月調低存款利率之後，更多存款產品的利率亦都下跌，例如鄭州銀行宣布提款之前要事先通知的一款通知存款產品，一日期和七日期的執行利率分別調低0.3厘去到1厘和1.55厘。平安银行亦都调整通知存款的利率。上海证券报引述多个银行业人士透露，工中建农四大行已经将通知存款和企业为主的协定存款利率上限分别调低0.3厘，推算七日期通知存款利率上限降到1.45厘，协定存款就降到1.25厘。中小型银行利率上限就平均降低0.5厘，较四大行只是高大约0.1厘。而且停止办理无需客户提出要求自动续期的通知存款，即是到期之后变回普通存款。分析认为，以往个别中小型银行协定存款利率超过2厘，加重资金成本，亦都引发在存款的无序竞争，相信今次调整有助稳定净息差，改善银行业的盈利能力，但由于活期存款利率已经很低，相信暂时不会调整。银保监会统计，截至去年年底，银行业整体净息差按年跌0.17厘，去到1.91厘，是有纪录以来最低。但是即使存款利率跌，能不能够提升净息差，亦都要观望贷款利率变化。花旗早前估计，如果楼市未有起色，最快年中开始，可能引导指标贷款利率调低0.2厘。监管亦都有加强趋势。财联社过去周末报道，中国银行间市场交易商协会召集部分国有大行和政策性银行开会，通报债券市场的违规行为，例如发行之前约定价格等等，又每个月逐宗查询承销费低的项目。无线电视记者黄文谦报道。
美国总统拜登计划礼拜二再同国会领袖举行债务上限谈判。有大行估计，如果金融市场急挫，联储局可能重启量化宽松。美国已经触及债务上限，如果未能够调高或者暂停实施上限，最快6月1号就再没有资金偿还到期的国债，出现违约危机。控制众议院的共和党要求同时削减财政开支，但是白宫拒绝任何附加条件，造成僵局。总统拜登准备星期二再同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见面，形容双方讨论紧有乜嘢折冲空间，不过未达成共识。It never is good to characterize a negotiation in the middle of a negotiation. I remain optimistic because I'm a congenital optimist, but I really think there's a desire on their part as well as ours to reach agreement. 拜登强调仍然计划星期三出发到日本出席七大工业国峰会。白宫之后宣布他星期四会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会谈。英国金融时报引述消息说，债务上限谈判焦点已经收窄到限制财政开支，例如共和党要求未来10年削减多项开支，白宫只是愿意2年内限制开支，例如回拨抗疫的剩余资金等。白宫首席经济顾问布雷纳德形容谈判有进展，各方认真尝试达成共识，强调不能够只是短暂调高上限，因为未能够回应外界忧虑。美国银行猜测，如果债务上限争议引发金融市场抛售，联储局可能仿效去年9月的英伦银行，重新开始量化宽松入市买债，短暂稳定投资气氛。现在债市呈现的衰退忧虑未蔓延到股市大跌，主要因为憧憬联储局会掉头减息。但是三个联储局官员，包括获提名兼任副主席的理事杰斐逊，上个星期五示意通胀回落速度不似预期，暗示下个月不一定暂停加息。利率期货曾经反映市场估计到时不加息的机会仍然超过80%，最快9月开始减息。无线电视记者黄文天报道。土耳其总统选举争执激烈，已经点算超过90%选票。角逐连任的总统埃尔多安以49%得票率领先，而反对派候选人科勒齐达奥卢得票近45%。由于没人得票过半数，很可能要举行次轮投票。两人都说接受次轮投票决胜负。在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领导的正义与发展党位于首都安卡拉的总部外，大批支持者聚集等候点票结果。虽然总统和国会选举已经结束，但争议未停。争取延续20年执政的埃尔多安向支持者表示，并不知道总统选举是否真的已经结束。目前他取得的选票比主要对手共和人民党领袖科勒齐达奥卢多出260万票。他批评反对派声称得票率领先，其实是愚弄选民，又说海外选票仍然在点算紧，呼吁民众保持警惕，直至点票完成为止。他又提到执政联盟在国会选举的得票占多数，而投票支持他的执政联盟的选民肯定亦都会在总统选举投票中支持他们，但如果要进入次轮投票，他和所属的政党都会尊重。科勒齐达奥卢在社交媒体说，是他领先埃尔多安。他在初步点票结果出炉之后首次露面时，批评正义与发展党拖延点票，不断质疑点票结果涉及安卡拉300个票箱以及伊斯坦布尔超过780个票箱，刻意导致票站点票工作延误。他强调自己会接受选民的决定进入次轮投票。选举委员会就表示点票过程运作畅顺，没有受到干扰。至于无论是选前支持率亦或是选举得票率都偏低的第三名候选人极右联盟的奥安就说，一旦需要进入次轮投票，他的支持者的选票将会对终极结果起关键作用。今次大选总共有超过6400万人登记投票，半岛电视台报道说，其中176万人已经在国外投票，490万人是手投族。除了选出新总统，今次大选还会改选国会全部600席，将会决定土耳其日后的外交和经济等政策的走向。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继续欧洲之行，由德国转抵法国巴黎访问。泽连斯基礼拜日挨晚抵达巴黎，法国总理博尔内和外长科隆纳去到机场迎接。泽连斯基随即前往爱丽舍宫会。
国总理索尔茨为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举行欢迎仪式。今次是自俄乌战事爆发以来泽连斯基第一次访问德国，而在他到步前，德国已经送上大礼，宣布向乌克兰再提供一批总值超过27亿欧元的军事援助，包括坦克、防空系统和弹药，是德国至今提供的最大规模援助。泽连斯基形容德国是真正朋友。德国曾经被批评在应对俄乌战事上犹豫不决，而家成为乌克兰最大的财政和军事援助提供者之一。有记者问到德国的援助是否足够乌克兰反攻，泽连斯基这样回应。泽连斯基转动亚心，接受查理曼奖以表扬他捍卫欧洲价值观。他形容有了西方的援助，乌克兰就有能力最快今年在俄乌战事中取得压倒胜利。他强调乌克兰准备的反攻只是要攞回被俄军占领的地方，无意攻击俄罗斯国土。而在会场外有大批反对和支持泽连斯基的人示威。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星期一开始出发到乌克兰、波兰、法国、德国和俄罗斯访问，寻求为俄乌战事劝和促谈。无线电视记者梁永山报道。不少人去到四川旅行的时候，品尝麻辣火锅都是指定动作，不过不同食肆的辣度都不同，当地计划推出全省统一的火锅辣度指数。麻辣鲜香兼备是四川火锅的特色，但近期有意见认为当地人对有几辣的定义和外地游客想象中的辣不同，就算怎样微辣游客也都未必接受到。说的微辣呢，好像还有点辣，微微辣正好，统一的辣的标准，这样呢对我们全国每个地方的客人都可以自主的选择哪一种辣，更好的去向我们的消费者展示我们的一个辣度的标准的，那这样子的话呢，有利于大家做出更理性适合自己的选择。四川省火锅协会就话，已经就制定全省统一的火锅辣度指数展开初步工作。我们接下来就是组织专家估计，理想加我们研究加初稿加企业讨论，估计年率要差不多可以完成的。打个比方说哈。这个辣，辣椒分十度，1到3度是微辣，4到6度是中辣，啊，7到10度是特辣。我们把这个标准把它量化一下，用、这个、数据把它表示一下。协会亦都计划未来就麻度、火锅配料等制定标准，规范整个行业嘅发展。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東方日報》社論：太平盛世治安相對比較好，但經濟轉差就會衍生罪案，不少人因為急於求財行差踏錯，好似觀塘獨行賊懷疑因為要還賭債挺而走險。據悉個疑犯是一個保安員，保安都走去做賊，可以說是對治安的一大諷刺。然而做警察都知法犯法，頻頻牽涉罪案，盜竊洗黑錢層出不窮，就可以知道这个社会病得很严重了。星岛日报社论：内地今日开始恢复全国通办赴港澳团队旅游签注，意味更多内地旅客访港，为香港旅游业带来更多机遇，有助加快旅游零售业复苏步伐。然而机遇面前却面临人手不足的挑战，政府和旅游业界已设法尽快提高接待能力，开发更多极具地道特色景点，以切合内地旅客品味转变，才可以抓住机遇，吃到红利。大公报社评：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举行所谓听证会，并且发表报告，肆意抹黑香港国安法和特区司法制度，甚至列出曾经参与国安案件审讯法官的姓名，公然叫嚣制裁。必须指出，中央坚定维护香港国安法，维护香港司法独立，全力保护香港司法人员的合法权益。
香港司法人员亦都绝不会屈服于美国的淫威。先休息一阵，转头翻嚟有其他消息。